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在 SketchUp 里面一个最常用到的一个所谓的推拉工具。它主要的目的是把2D 的平面推拉成3D 的模型。我们可以下一个矩形的指令，假设我今天画一个矩形的指令，然后呢，我可以利用这边的推拉，然后呢，它就可以去捕捉到我们的面，进行一个实体的推拉的效果。那输入正值表示的是正向推拉，输入负值表示的是反向推拉。譬如说我要往上100，打一个100，会往上拉高100。如果说我今天推拉的位置呢是给它一个负的100，它就是往另外一个方向做推拉。好，这个很简单，应该没有太大问题。再来呢，它这边可以告诉我说，在推拉过程中，可锁定其他物件的点线面进行对齐。意思是说，我今天想要把这个面往上拉，拉的跟这一个矩形的终点高度是一样的话，我可以直接点选之后往上多少不知道，我可以去锁定这边的终点，这样子我就可以得到一个我想要的一个高度。好，再来，比如说我今天可以画一个矩形。今天假设在这边画一个矩形，然后呢，我想在这边开一个洞，我也可以直接的在这个地方进行推拉。推拉之后呢，你可以往上、往后拉到了这个面，停下来，这时候自然就帮你挖出了一个洞。OK， 你也可以在这边，譬如说我拉条斜线，然后呢，这样子就成了一个封闭的面。然后再进行推拉，点选它之后，拉到这个背面。这时候呢，我也做成了一个切割的效果。OK， 好，这个是可以进行点线面的对齐、长肉，或者是呢做一个切割的动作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这边是按2下，重复操作上次推拉，套入相同的数据。譬如说，我今天多做了几个矩形，假设1个矩形。2个矩形，3个矩形，然后呢，对它进行拖拉的动作。假设我长高的是50，下一个你只需要对它快速点2下，它就会套入相同的数据，帮你输入进去。好，再来。按住 Ctrl 键，好，是产生新面，产生推拉。好，意思是说，我今天已经做好了一个矩形。如果我再针对这个矩形再往上做推拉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是属于同一个物件。如果今天我想要做出2个各自独立的这个方块的话，我可以按着 Ctrl 键再去点选它。这时候所得到的就是2个各自独立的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在像做这样子一个柜体的时候啊，我们就会运用到类似像这样的一个功能。好，再来呢，按住 Alt， 好，我们这边把这个地方的面都先删一下。好，我可以按住 Alt 强制面沿着它的垂直方向，意思是说，以这个图形来讲，我如果点选它，它会是往这个方向走。好，单独这个面去做推拉。可是呢，我如果是按着 Alt 点选它之后，它会是以这样的方式做推拉。OK， 好，它会有一些差别。好，这个同学有的时候也会用到类似的效果。好，这边同学可以试试看。